我也生病了，发烧、感冒、鼻塞、嗓子疼，怎么办？今天教大家几个手法，不用花钱的，可以不去医院，辅助或者说帮助您缓解这个退烧、缓解嗓子不适、缓解鼻塞症状的，特别是针对于孩子啊，你可以用用啊，成人也一样的啊。如果说发烧了，辅助退烧，哎，在这里往上推200到300次，清天河水，可以抹点这种油给孩子，然后呢，退6伏往下去滑，退6伏200到300次，哎，左右手交替着来，这个是辅助退烧的啊。鼻塞不通气儿，迎香穴，哎，去按压1分钟，按揉1分钟，然后这里攒竹穴还有点胀啊，按揉1分钟，然后印堂穴上下这种按揉1分钟，很简单啊。哎，嘿嘿，有效果。然后那就是嗓子疼，鱼际穴在这里，大鱼际中点往上去推，哎，往上去推，这样去推，20到30次，左右交替。然后呢，阳溪穴，拇指伸起来，这一个坑，这一个坑，在坑那里，哎，按揉20到30次。哦，这有点疼啊！哎，左右交替。以上这几个手法缓解啊发烧、嗓子不适、疼、鼻塞症状的，您不妨用一用啊。针对于各类人群，孩子也是可以用的，更大高度，更多人，小方法用起来有大作用。